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玩乐歌女。什么？这一局我竟然是好人 ？Oh my god！ 哎，这年头呀，真的是好人不好当啦。步步为营，小小心心，让我活久一点吧。哎呦，怎么还没有按通讯中断呢？我要来去右边啦，右边呼唤我。九号一直站大厅。哎呦，三号、七号，这局狼人怎么什么都没有按啊？没有火灾，没有炸弹，没有通讯中断，又吓死我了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，我的妈呀，太远了吧！哎呦，发生什么事喽？法医五号面刀，十号旁边不按举报，是十号太是手速太慢吗？二号应该是工程师，应该要说是我手速慢，没有来得及按报告，好不好意思，让你误会了。五十十五，我刚刚去急救室做体检。好的。首先，我要感谢我的妈妈把我生得这么帅。真的没有帅，你们看我的样子是不是很帅？真的没有帅。啊、然后啊，你想太多。地洞跳来跳去，跳来跳去，那当是我姐的哦。过麦。然后我想告诉你，四号牌，你刚刚在大厅的时候，要去大厅的路上，是不是说我在大厅？我在大厅四个字。你在跟谁说话？你在跟我说话吗？对，我有讲话啊，我一路上都会自言自语啊，不论我在各个场地应该都能听到我讲话。我是好人哦，千万不要冤枉我，谢谢大家。我跟你们说，四号正在录影。我要先说我是手术。先试试啊，如果十号是，我跟你们讲，我跟你们讲，我跟你们讲，十号还有五号还有七号，我们都是男人。啊他直接爆了，太小了，为什么要这样讲？这位是小朋友吗？十号是小朋友吗？为什么要把自己的狼队友说出来 ？Oh my god， 不可以这样！我来看一下他说的是不是真的。哎呦！怎么有尸体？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要按报告了。对不起，原来那个是狼人的尸体，倒在地板上。然后六号在旁边，他是不是在看脚印？然后我就按下去了。Sorry， 我是没有在看了。因为我知道他是狼人，爆傻眼。好了，等一下就把十号踢出去，对，让他好人一生平安。没有啦，不是五号啦，我可以保他啦，真的不是他 ，It's me， 好不好？狼坑三七十，十号乱讲话的，好吗？十二牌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冤枉人家呢？你这个小坏蛋，好笑。反正不会把票投给三号啦。刚三号叫五号赶快跑，赶快跑。投三投三投三吗？我有吗？我有说吗？疯了吧你们！我还是要听十号的，先把五号投出去。二号，不是二号，三号太胡言乱语了。好啦，结束啦，谢谢大家收看，这里是与你分享 SS Family， 下次见，拜拜。